大家好，我是美味小厨小刘，今天给大家分享的是粉丝娃娃菜的做法，非常适合夏天吃，做法简单，开胃又下饭。先准备三个娃娃菜，然后把根部切掉，再竖着对半切开。娃娃菜切好后，再次清洗干净。锅里水烧开后，把娃娃菜放锅里焯下水，30秒左右就可以。娃娃菜捞出来后，控干水分，平铺在盘底。这个呢是我提前泡软的粉丝，现在呢把它切得短一点，装盘里。再切点蒜末。锅里倒入适量的油，油热以后把蒜末倒进去炒香。再加入适量的生抽和蚝油，小火炒30秒左右。炒匀后关火，把它们浇在粉丝上面。再加2勺的剁椒酱。一起放在蒸锅上面蒸。大火蒸5分钟就可以。蒸熟后，上面再加少许的蒸鱼豉油，撒点葱花，搅拌就可以开吃了。这道剁椒粉丝娃娃菜就做好了，口感微辣不油腻，非常的开胃下饭。喜欢的朋友可以在家试一试。好了，咱们今天的视频就到这里了。如果您喜欢我的视频，请点击视频下方添加关注、转发。咱们下期视频见。